大家好，我是青青，欢迎收看菜鸟青青的斗技战场。第一个对手84级，是一个锄奸大姐头鲨鱼三代雷影风组的组合。这个趁他没开结界，我先吹一下风，吹的还不错，吹掉了风主和大姐头的这个护花使者，招出鲨鱼来，明妈就戳不到人了。这第一场碰到了儿媳妇啊，这个真的是很尴尬的遭遇啊。这个下一个回合，因为他是先手可以抽蓝，这个确实是有点麻烦。不过那这样明妈也得顶着奥义，因为你奥义的话就能够吸引火力啊，反正打了一套之后就刷新了。这个把我打的真是够呛啊，儿媳妇下手真重啊，对方顺利刷新，这我也没办法，要开结界嘛，现在就开。对方并没有开结界，这个为什么不顶掉我的结界呢？而且摁出了锄奸的奥义，这我有一点无奈啊。你看我这么早就摁出奥义了，但是他就是不出啊，好悲剧啊！右神又引发连击，把我这个定身给浪费了啊！不然明妈戳锄奸是可以定身他的。不过这样也勉强了，因为他中了麻痹，那个鲨鱼的追打出不来，吸不了蓝。儿媳妇又来了，哎呀，这回连击连不了那么多下了，也抽不了蓝。这下老婆婆打你了，这个伤害还是挺令人满意的。哎，怎么卡了？对方退了。第二场开始，对手是一个土天道，一看站位就知道了，这个就是比二号位的仙宫嘛，好像我二号位比较快，吹掉你天道的增益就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了，哪怕你只伤一滴血你也没有自信，所以伤害你，咱们猜他打谁了。打右啊，你不怕右会闪避啊？这回右还真没有闪避，风穴封到了土主，哇，又是那个全突破的小男，我钦佩啊。好的，这样你还有什么好说？他这个等下就是快点把他那个不怕普攻的小男早早打死，就是很容易搞定了。就其实打到现在他已经输定了，他不可能赢我的。对方是无点燃的这个队伍，除了第一回合这一板斧比较强以外，之后他想杀明妈或者小英都已经成了不可能了。可能他打不到那个时候。给你凹一下，然后我小鹰加个血，我就是一条活龙，你还要打吗？真的是，我觉得有点自知之明的应该退了。好，退了。好，第三场开始了，看一下对手的阵容。哇，真的是又是一个土天道。那好吧，还是比二号位的仙宫。通常这种天道队都不会强调仙宫的，有仙宫的都把小南放一号位。好的，看你这回还打谁，看跟上回的选择一样不一样啊？都跟右神过不去，不过右神这次闪避了，而且他的小南貌似不会，没有全突破，没有奥义的啊，这样就退了。不错。好，第四场开始，对手87级
啊，原来是我的老对手啊，啊，一三九著名的小土豪，因为他算不上大土豪啊，大土豪我也打不过。哎呀，带人先手控风主，风主被混乱啊，不过没关系啊，没太大关系，这个是一个先手控，不太影响。对面的阵容是双闪，还有这个忍战警野的组合，这个不错。忍战警野可以给这个秘传技的忍者加一些 buff， 也是不错的。这个双闪的组合，对于风双闪来说，就算是很不错的。不过这个水门跟带土跟明妈打，你们要造反吗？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展示明妈能力的机会。水门奥义完了之后，明妈奥义的风主并定身，小樱趁机加个血，虽然可以不加的，加了吧，无所谓。啊，井野控制风主，这个好像没什么用，我觉得是没有什么用，只是让我普攻打自己一下，不疼不痒的。除了打右神可能稍微痛一点，啊，他果然打了右神，让我小樱的普攻也是蛮痛的。后手控他的井野，这个被他刷新是没有办法的，因为他井野解一下状态我就没有办法了。这回他选择的是打小樱，定身小樱，我只是定身啊，小樱他是打不动的，就算水门养很多个回合没有点燃，水门也是揍不死小樱的。你们这样打师娘，这个不太好吧？我有玩那个《火影忍者究极风暴》，里面好像有这个章节，就是明妈生气了，然后有卡卡西带人和水门一起打暴走明妈这个章节。好的，明妈这回戳井野就行了，不用一直盯着风主打，因为他上个回合刚刚刷新的嘛，没必要定身打。哎呀，郁闷了，失败。哇，这个带人打小樱还是很痛的啊，不克水。你们那些只是帮明妈刷新而已啊。中了麻痹，中了麻痹，只是忍战的井野中麻痹，这个没什么用。好，水门，你这回奥义谁？还是奥义小樱？我知道，控制失败啊！哈，如果控制成功啊，你还有一点点机会。我控制失败就一点点机会都没有了。你知道被我小樱这一口血加出来你就白打了吗？你那个风主无论如何都再刷新不了了，接下来肯定是风主和井野就都趴了，然后只剩下带人跟四代这种耗。不过我很佩服他的这个暴击率，因为打明妈还能打出暴击确实不容易，因为明妈本身的暴击率是非常高的，又养了这么多回合，所以从概率上讲很难打明妈还打爆。哎呀，又被他刷新了。不过刷新就刷新吧，你刷新了又能怎样呢？死了，控小樱啊，没有用的。你们没点燃，我小樱可以打你，跟你耗很多回合。再说还有右，再说还有明妈呢，是不是？你看井野也趴了，
这样就没有什么好说的了啊。水门还被连击了，那更没有希望了，这是一个后手控。水门你回家跪搓衣板吧。哦，对方退了，第五场了。哦，对手101级啊，这个战力让我非常的不满意啊，16万多，太过分了。这个如果是13万的话，我也许还能打赢。这个16万真的是不行，打打看吧。前两个回合还好，因为小鹰还有护花使者，像没问题，不怕点燃。之后就也是很容易秒嘛，因为他攻防跟我差太多了。受不了啊，这打不动血啊。明妈这一小套，其实一般的跟我战力差不多的怎么也能下一半血吧，如果没有护盾。不行，打不动，我们退了吧。好，第六场开始。哇，对手哇是一个三奶的阵容，三奶叠毒，我服了。哎，我这个阵容就怕这样的，结果就碰到这样的。哎，太郁闷了，我没见过这样郁闷的。还啊，看来是三奶，不是玩鲨鱼的，不是玩鲨鱼的更麻烦。我也是没什么点燃能力啊，根本打不动人家。不知道他水主是鲨鱼还是加血，如果他这样三奶的话，可能是鲨鱼啊、果然是鲨鱼。我也就打打看，我很快就退了。我是肯定打不过他，我因为我没有点燃嘛，没点燃。花火是普攻，就是有概率点燃，但是意义非常的小嘛。他三个奶，好郁闷的这个对手。我这个阵容连手狙鲨鱼都不怕，但是碰到这个我绝对没办法。对啊，好，第七场了，只剩下一队了。这是我斗技的最有福的组合，果然是最有福的组合。对手只有两个忍者，一个鸣人，一个风主。这有点太欺负人了，但是我没有办法，我只是最后一队了。如果我让他的话，我的一个封印卷就没有了，所以只能硬着头皮打了。我就争取打快一点了。对方的这个风主攻击力也很强，这个真的没有什么好说的呀，只是看他普攻，然后打，最后把鸣人打死就算完了。看看能不能触发到30连。估计没到30连的时候，鸣人就已经趴了呀。这刚26连，啊，差一点不到30连。这样我就完成了今天的斗技战场，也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晶晶，再见。